梦想，万事应有初心，在历练中追赶并跑超越，以全新的高度开启全新的旅程。我们对宇宙的探索永无止境，以平凡造就非凡，以无名成就有名，意志坚强，勇敢前行，以特别能吃苦担负起国之使命，以特别能战斗彰显出国之精神，以特别能攻关铸就了国之重器，以特别能奉献实现着国之梦想。此刻中国空间站的建造已经拉开帷幕，探索浩瀚宇宙，发展航天事业，建设航天强国，是我们不懈追求的航天梦。Thank you.